嗨，大家好，我是董杰安。今天我要快速的教各位一个弹奏的 idea。那这个 idea 叫做八度。在吉他上面，我们只要找到一个旋律，我们随时可以在任何的八度去弹奏。那么除了可以延长我们的旋律以外呢，那我们也可以有不同的高低的层次可以呈现给各位这样子。所以就像示范这样子，我只要先找到一个旋律了以后，我可以在各个八度做弹奏的尝试。那么也可以利用这样子不同的八度去连接，拉长我的整段旋律这样子。Thank you.